来介绍一下，今天带来的面叫什么名字？我今天带来叫面旗子。为什么叫面旗子？我们一般我们在买比较大的面宽面的时候，放久了可能会折到，会断掉。对，那与其这样，就把它全部把它弄碎，把它做成像一小面旗子的样子。好极端哦！这是个什么？那首先，让我们先把肉的部分先放下来。我用鸡肉，对，我用鸡肉。鸡肉，对，是切丁吗？对，鸡肉丁，因为它有像稀饭的感觉。哦，稀饭。对，你就让它去煮。可是以稀饭来讲，又太大片。这边有鹰嘴豆。把它拿起来，鹰嘴豆，所以是可以现成买到罐头。对，这是罐头，它因为它很像一个老鹰的嘴，所以叫鹰嘴豆。它可以直接吃吗？可以可以可以。哎，焦香味有了。有，看一下啊。有。它需要这么多的番茄？嗯，这样，它多酱比较浓郁，比较味道。啊，洋葱进来。嗯。干面吗？嗯，干面没有，它像稀饭一样。为什么要加那个鹰嘴豆啊？增加它，因为我没有时间去煮出那个类似像稀饭的那种勾芡感。哦，但豆进去它会有一点沙沙的口感。哎，为什么这样分类哦？中间先放番茄，因为我希望它能够直接到锅底，让锅底可以直接加热。如果放在上面，它没办法加热。哦。两分钟到数，维护，加油！变稀饭好像会来不及哦。差不多了，你这是干的，是干的，它是吃起来像稀饭那样。刚刚已经讲了，有一点吃。稀饭它不会是干的。两位主持人，他讲的很听话，很吃啊，问了很多次，他就说就专心一点，整个火都上来了。不要我，不要，那个黑糖吗？那个孜然，绝不限。哦，很新疆，一定要加孜然。他们要结合了吗？嗯，他们要结合了，他们感情稳定了吧？应该差不多了，感情稳定到一定的程度了。哎，直接倒了。哎，这面是这样子的呀？那怎么稀饭的这么烫嘛？这个，对啊，我要收拾回来，要等。来不及，他现在剩不到两分钟，他应该只剩下一分钟了。真的剩一分钟了。詹姆斯很少不回嘴的，他真的紧张。现在才倒数一分钟。他打了，好不容易挤出两个字，失手。水加太多，这么多胡椒。是啊，信心满满。哪有？是好狠的。如果要让它再勾一点，豆子放多一点不就好了？豆子不够，希望是面可以煮出来。嗯，对，都来了，这么多香菜，帅气的都来了。你看它这锅子，我要大了它就小了，你看。坏锅子，对啊。刚好啊，刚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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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香香好啊，漂亮。特别哦，哇，好香哦，特别哦，请就位喽。第四道从钟瑶开始，加油。这一回合拿下来的话，总战绩2-2，我们就有机会抢后面的最后的结果。OK， 好，请加油，准备开始。我要吃面吃到饱，这真是这几人吃。二，哇，中了，哇耶，我没有讲好，我没讲好，请喝，请喝，秒啊，是。哎，他抓到诀窍，两次他都是第一个出去。哎，该我开始。我要吃面吃到饱，这是四只几人吃？二。哎，大家讲好是不是？各1-1，来，哦，耶，换我了。对，来。我要吃面吃到饱，这是四只几人吃？二。怎么回事？剩你了。有谁喊谁出去哟？又是你们俩夹杀成功。来，我要吃面吃到饱，这是四只几人吃？二，没有。我要吃面吃到饱，这是四只几人吃？没有。好帅啊！亚夏，完蛋了，2-2。真的有一种来到新疆的感觉。除了孜然味，它还是有什么味道？它刚调味，它其实蛮甜的，因为它番茄放很多。所以它有那个，还有洋葱，所以有那个菜的那个。它的料太多了，它又没勾，没有没勾芡，不是浓稠。没有勾芡。把它想成另类的大卤面，我觉得还蛮。哇，好
另外一个大可以想象，你发现那个豆类在里面沙沙那个口感真舒服，有沙沙的辣，是吃到豆子的口感。拜拜，小谢詹姆士。